为心好，我是秦公公，这是青石大美食界里面的二老的分类似的。近期叫电磁炉灶、水车加雪柜、门再加冰箱、衣柜、书桌、床，还有衣柜、窗口、空调、窗口看一下。啊，早上有，这个是朝东，早上有阳光的，前面挡住了，可是早上有阳光。卫生间里面看一下，马桶、洗脸台、卫生间是吧？卫生间通风好，可以。这房子是这样的，门关的时候气氛是这样的，门关的时候房子的气氛。厨房在这样，这密码锁，地方。厨房是这样的，地方挺好呢。上面，我是金公公。